坐车轮的话，没有哪个姓氏比王姓的车轮更快更优异。你看看这个王姓的车轮很快就爬上了高坡，哎，虽然在这儿遇到了一点点坎坷，但是很快就能追上对方。但是有的小伙伴他不服气，强烈的要求我用他的姓氏来坐车轮来试一试。他说他姓马，说这个马呀肯定能够一马当先。哎呀，我实在禁不住他要求我，所以啊，我今天我就用马来坐车轮来试一试，看看他的表现是不是真的很优秀。马子的车轮写好了，出发。哎，确实跑得挺快啊，在水里边的表现呢，哦，也不错。看看，哦，爬坡竟然这么快呢。哎，我们别高兴得太早了，后面还有许多难走的路呢。看看到这儿就表现没有那么好了吧，上台阶，哦，也还可以吧。但是你不要忘了，前面可有最难走的石头路，还有障碍路。哦，他竟然也有这么大的力气，把那些障碍一下就撞倒了。哎呦，怪不得这个姓马的小朋友一定要让我用他的姓氏坐车轮试一试呢。这个车轮呐，表现真的很不凡。我们再来看看这样的路他走起来怎么样。哦，虽然有一点点慢，但是对手直到现在还没有跟上来。看来这个马姓的车轮也很棒。我给姓马的小朋友试过之后，这马上又有小朋友给我留言了。他说马姓算什么，我的孙姓才是最厉害的。看看这个孙子坐车轮肯定比马还有王表现都优异。哎呦，禁不住他的哀求，我就来试一试。哇，果然果然。哎呦，你们看他是不是比那个马姓的车轮好像表现更好一点啊。过这个坡你看看速度也没有减下来。我们再看看他过这些障碍物怎么样。哎哦，同样很优秀。前面的石头路呢，我们再来看一看，还是飞快。难道最厉害的姓氏车轮竟然是这个孙子吗？